今天呢，我们来看一下到目前为止表现最好的一个线性模型。那这个模型呢，叫做 MrLab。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具体的需求啊，就那我这儿有一个可图生成的一个美女的图片，这个图片呢我们在之前的视频给大家讲过。那可图模型呢，由于它在表现东方元素方面有不可替代的优势啊，所以说呢我们会使用它来生成一些中国元素的这种图片。那假如说我想仿制这个图片呢，可能有两种需求啊。第一种呢，就是我只仿制它的构图，但是呢我并不去仿制它的光影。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一般是采用LineArt Depth 这样的一个方式。那如果说我现在就想既仿制它的构图也仿制它的光影，那这个时候我会采用 Tile 模型。那基本上就是这样一个思路。那 Flux 系列的模型到目前为止呢，我们认为 ContraNet 的表现并不是特别好啊，虽然呢做了很多的改进，那我们也看到了这个 XLab 系列的Instant X 系列的这个各种各样的 ContraNet， 那我们也都测试过，其实呢你都会发现，其实它跟这个SD15 的或者是 SDXL 的相比呢，还是稍微差一些啊，控制不了那么精准。相比较而言呢 ，MrLab 的这个模型表现要好一些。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模型，这是它包包脸的官方主页。那在这个里边呢，有一个重点，大家注意一下，说这个 ContraNet 呢，适用于任何的线性模型，也就是说，你在使用这个输入图像的时候，既可以是 LineArt， 也可以是 Canny， 甚至呢可以是 Soft Edge， 可能各种各样都是可以的。我们就这个示例图片的这个表现来看呢，的确比我们之前讲到的 Instant X 或者是 XLab 的 ContraNet 呢，可能要好很多。那到底是不是这样呢？我们来试一下。大家看一下，我这儿呢放了三个预处理器啊，一个是我们标准的 Realistic LineArt， 一个呢是我们的 Canny， 还有一个是 Any LineArt。这里边呢其实可以选各种各样的这个 LineArt 的类型，它其实呢出来的效果稍微有些不同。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Any Line 的 Realistic LineArt， 它出来的效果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基本上啊，复制了整个的这个构图，然后呢，整个色彩表现也是不错的。那我们可以试一下 Canny， 大家注意 Canny 的细节表现呢，可能就没那么多，你可以去调整这个，然后增加更多的细节啊。那因为我们只是看这个大致的表现情况嘛，所以说这儿我们就不细调了，我们直接看结果啊。大家看一下，这是 Canny 的一个表现，这个也还是可以的啊。那我们可以试一下 Soft Edge。那现在我用的是 HED 的 Soft Edge， 我们看一下它的表现。那这个时候这个线呢就变得有一些阴影啊，跟这个传统的 Canny 和 LineArt 的这个线条呢是不太一样的。那我们看一下它整个的表现是不是会有比较大的变化。那这个就稍微差点意思了。你注意啊，并不是说这个 ContraNet 没有起作用啊，可能是因为这个阴影部分对它还是影响比较大的啊。那我们可以简单的认为，可能还是 LineArt 系列的会更好一些，包括 Canny 系列的也可以接受，但是 Soft Edge 系列的这个可能要差一点啊。也有可能是它这个 ContraNet 的应用节点是不是内部没有跟这个 MrLab 调整的特别好，这个不好说啊。我们只是从使用角度出发，我们还是觉得啊，这个 LineArt 系列的这种表现会更好一些。那大家感觉一下啊，非常明显。另外的话就是这个节点我们用哪一个，假如说我们现在固定就用这个预处理器，那我们现在使用这个节点的话呢，其实可以使用两套啊。第一个呢，这是我们那个叫 Advanced ContraNet， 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传统的 ContraNet， 也就是原生的 ContraNet。 这个的话呢，我们还是用这个 Advanced 啊。那我们同样也连一个 image 呢，我们还是用这个 ContraNet 呢，这个我们也用原生的，选一下 MrLab 的这个权重的话，我们暂时先设成一，待会儿我们再来一个采样器，把这个条件稍微换一下啊。大家注意啊，现在唯一的区别就是我这儿没有办法连软缩放啊，因为在原生的这个 config.i 里边的 ContraNet 是没有办法支持一个软缩放的啊。那我们就看一下效果。大家看一下，这是它原生的一个表现形态，这个你可以调的低一点，调成 0.5 嘛。大家看一下啊，如果你要是用原生的话呢，只不过是这个强度我们可能要适当的减小一点，如果是一的话这肯定是不行的啊。如果你经常用 ContraNet， 我们也知道啊，我们基本上是不会用一这样的东西的啊。其实的表现都还是不错的，
那也就是说现在呢整个生态对于各种各样的 ContourNet 的适配能力还是比较强的。但是你要注意啊，虽然下边这个看起来比较漂亮，但是呢它其实受这个 ContourNet 的控制是减小了的啊。那么所以说呢，我们可以从视觉上来判断哪个更好看一点。当然呢你也可以从具体需求上，那也就是说很明显这个的姿势就更加接近于这个，它的一致性会更强一些。那不管怎么讲，其实我们验证了啊，就是你应该怎么去更好的用这个 MistoLab。那么为了达到更好的效果的话呢，其实呢我们可以做一些附加的手段啊，比方说我们可以加一个 LoRa。 目前这个 LoRa 出的呢也比较多啊，有一个公司在频繁的出这个 LoRa， 而且质量都非常高，叫 Shaker Labs。 这个我们之前给大家讲过啊，就是黑悟空那个。其实除了这个之外呢，它有很多的这个 LoRa 可以去用啊。那今天呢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叫 Film Portrait。大家注意啊， Film Portrait 其实呢是电影质感的一些肖像，那么它会用一些电影的光感啊、镜头啊，然后来表现我们的画面。所以说呢你会发现它整个的质感更像我们这个电影里边拍摄的那个镜头。那我们要用这个东西的话呢，其实只需要加上这样的一个触发词就可以。它的 LoRa Scale 呢是 0.9， 其实你可以适当调低一点啊。然后这个触发词呢就是这几个词，那我们可以把这几个词呢给它放到我们的提示词的前边。然后呢我们把这个 LoRa 给它选到这儿啊，这个权重呢我这儿不希望它太多的去影响，所以说我写的是 0.4， 当然呢你可以调大，注意啊它对这两个都会有影响。那我们下边来重新的跑一遍，是下边这个图像的一个表现效果啊。那我们来看一下上面这个，大家会发现当我们加入这个之后呢，这个整个的人物形象啊，包括这种细致的程度啊，包括下边这个会有一些变化。那总体上来看的话呢， MistoLab 的表现呢还是相当不错的。那这就是我们说第一种，它各自有各自的光影啊，然后呢我们其实需要的呢就是看用这个控制网络来控制多少。那既然说到这儿呢，我们再说一下最后一个，如果我现在呢就是想高仿这张图像，不管是光影还是细节都想高仿，那最好的方法当然还是用 TAO 模型啊。那我们可以来试一下，我现在呢用了我们之前的那个 InstantX 的 UniPro 模型，然后使用它里边的 TAO 缩放呢设成的 0.9，然后使用原始图片作为参考图，然后来用这个 ContourNet 我们来看生成的效果。那由于这个 Flux 占用的这个内存空间太大，所以说呢我们刚才用了那么多 ContourNet 然后它就崩掉了。那为了让大家看到这个套模型的一个效果的话呢，我把它单独的弄了一个工作流，上面都一样啊，只不过就是我们现在把这儿呢单独的弄成了一个套的工作流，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直接跑这样一个东西看一下它的效果。大家看一下这个生成的效果啊，那不管是衣服的这个质感啊，人物的一个基本的构图，以及它整个的光影的感觉，还有这种细节的描述啊，这个基本上呢都比较好的沿用了我们这个参考图片的。所以说呢这个就很难说它有什么风格在里边，因为它特别大的一个程度上都会受这个参考图片的影响，所以说在做风格化的时候呢是不太适用的。但是美观上或者是对原图的一个展现上，其实是比 LAN 2它那种表现是要好很多的。因为我们的参考图呢往往是质量比较高的一张图，那我们通过这种转绘形式生成的图片往往没有那个参考图要好，那这是我们通常会碰到的情况。所以说呢我们做一个总结如果你是做一个构图上的一个参考，然后光影呢需要自己用不同的 LoRa 或者提示词去实现的话，你最好就是用 MistoLab 这样的模型，因为其他的 ContourNet 呢相对的质量呢还不是特别高，有可能呢 Depth 能达到这样的水平，但是这个我没试过啊。那如果你要是想从构图和色彩以及光影都要参考这个图的话，那么你可以采用一下我们说的 TAO 模型，它的表现呢往往比那个线性模型啊、Depth 啊这个都要好。
这个大家在平时用的时候可以自己稍微总结一下。好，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儿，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